来，起来吃饭了。长熟了，哥，熟了，熟了。来，赶紧吃，快点。哎呀，一天他妈就知道睡觉，整天喝泡蛋去啊。那个哥，你吃没呢？吃完了，我吃完了，赶紧吃得了。你是不是偷吃了，喝泡蛋？今天就得吃多，赶紧吃吧，快点吧，就吃也堵上你的嘴。整整雪着啊，就是。那多吃点啊，多吃点啊。好嘞，哥。哎呀，老叔。你咋来了呢？咋这么少呢？那整整雪和静别冻着。那市里是可忙了都。还行，快进快进。屋里冷去了，外面天热。哎呀，老出来了。干啥呀？这是干啥呢？抠完脚啊，往上拿整。快了，老别这这不是你吃完这碗你怎么捡呢？你捡呗。老叔，你坐着，我上卖店去买点水果啊。买啥水果啊？你俩都没有钱。那也不那那，回去坐会儿吧。哥唠会儿嗑。那买点。哎，老叔，你干啥来了？我来干啥来了？我上你家管你俩借钱，你俩有啊？我这不寻思你俩爹妈没得早吗？正好我公司那边啊缺个人手，就缺一个人。那你来放着。你看你跟你哥你俩，谁跟我去吧？上啥去？哎，老叔，是我那。给给。就能去一个人啊？那你还有选吗？那肯定得让我去。你就看我哥那样式的，从小也没上过啥学，他就适合在农村待着得了。我跟你去，我肯定请老叔啊，老叔。这么的吧，老叔，谁都想上市里有个好发展，咱俩也别争了，老二，公平一点，整个碗，扣两张纸，一张有字儿，一张没字儿，谁抓着没字儿谁去。你看行吗，老叔？行，合理，公平。我整的。我去得了呗。来吧。哎，老叔，我的没字儿。哥哥，我的没字儿。我没得，我去，是没招，天意。嗯，你跟老叔去，好好干。知道了，哥，收走嘞。好了，大成了，慢点的。大成了，哎，这大腿真好。慢点，慢点，别暴露这光了啊。好老叔啊，老叔。我知道现在天麻烦了啊，完事没有事你就揍他。为上帝要养孩子，选择离开。慢点开，老叔啊。还记得小时候玩的玻璃球，还有你最爱喝的大碴子。其实我每天都想家。也总想往家里打个电话，外边的日子也闹心巴拉，在这儿嘎我也贼拉想家。兄弟啊，想你了，你在那旮瘩还好吗？也不说主动来个电话，问问这边咋样了。既然你说留不住你，回去的路有些黑暗，担心让你一个人走。我想是因为我不够温柔，不能分担你的忧愁。如果这样说不出口，就把遗憾
放在心中，把我的悲伤留给自己，你的美丽让你带走，从此以后我再没有快乐起来的理由。哎，大哥。哎，老二啊。咋的了，大哥？那什么玩意儿，我想你了，我上这市里来看你来了，我这到市里都找不着啊。哎呀，你咋来了？你咋来了呢？想你了呗。哎呦我的妈，你搁哪呢现在？别动了，站那块儿，给我发个定位，我现在接你去啊。真的，好，好嘞，好了好了。哎呀，好嘞。啊。哎呀，这一天你说你来干啥呢？大哥。老二啊，你照这么埋汰，你来干啥来呀？哎，看你了呗！哎呀，完了，买车了都啊！上车，上车吧，坐后边。漂亮啊，这玩意儿！这哪呀，老二？哎呀，快进来吧！哎呦，这你办公室啊？啊，这也太行了！不是鸡蛋给你拿上来，鸡蛋。哎呀，那破玩意儿要干啥呀？快扔车里得了！不是大哥，你来干啥来了？啥玩意儿了？想你了呗，过来看看你，还干啥嘞？干啥嘞？想我了？想钱了吗？啥玩意儿？来吧，大哥，这有点钱，拿回去，愿意买点啥买点啥吧。啊！步步怀珠心，风吹雨打不退让。无论我去到哪方，二，你现在咋变这样？变得这么现实吗？我跟你说，到啥时候咱不能飘。你以为你现在拥有的一切是你自己得来的吗？当初要没有我，停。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当初老叔想让咱俩来，我趴窗户都看见了。你为了来，你都给老叔跪下了，有没有这事儿？行，别说了。行了，老二啊，我也看见你了，哥就先回去了。哦。路人路上回望我，只因我的怪模样，途人谁能明白我？今天眼睛多事。你俩都等好了，这是小娘们，儿子到了。我跟你说啊，今天晚上兄弟一定要整好，一次就给他掏完。行，走了，来吧。来吧。来吧。Bye.
回。这样的我一会儿进屋你就听我的，好。